Hello，大家好。上堂课我们讲了如何生成一张优质的图片。那这堂课我们接着讲我们做小说推文怎样来生成套图。像我们小说推文一般男女主尽量给它弄成一样的，是吧？别让它太乱。所以说我们还是我建议还是用关键词来生成这个套图。因为它能节省我们的时间如果用训练的方法它太吃电脑配置，而且它不适合我们推文它训练一个模型的话要很久比如说我们做推文，这本书如果不报就要换书了，下个角色都不一定一样了，是不是？还是拿我们关键词来控制。那这里我们还是要先把这个起手词和这个屏蔽词都粘贴上，然后我们去那个生成一张图片，还是以上节课教的生成图片的结构生成图片的结构还是以人物加行为加时间加地点加镜头加灯光加氛围以这个结构去生成一张图片。我们可以先来试一试首先我们生成一个女主吧，让她在教室里先把她人物形象给她写出来棕色长，高马尾，黑色校服，蓝色眼睛。好，我们人物描写完了。人物描写完是行为，如果他没有行为的话，是吧？只想让他在一个场景中，就可以不用打他行为，直接我们可以写教室，书桌，那氛围提升一下，然后再给他来个镜头，超广角。我们先来看一下。还可以如果这种觉得可以大家满意的话，就要多生成几张图片我今天建议生成一个7张或者8张、10张左右都可以因为这个套图我们可以留着备用像我这先生成3张，看一下效果，或者我们可以调一下它的高度宽度，让它每张图片是吧不一样，可以高度生成3张高度的，然后再生成几张宽度的，我们来备用来备用。像这种如果它这个衣服或者这种不搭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删掉了，不用这种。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好的图片挑出来，尽量多生成几张，这些都还可以然后我建议你们就建一个文本把咱们刚刚输这个关键词给保存起来接下来可能会用得到，或者你出下一集的时候都可能会用得到，或者咱们要给它就是改写一个场景这个也可以用得到比如说他现在在教室里，想让他是吧在街上都可以就只需要把他这个场景的关键词给它替换就可以了。在街道放学，可以让他背一个书包，或者都可以加点那些描述词比如详细的面部描写，让它更细节一点再试一下。
也还可以啊，就是在它人物不变的基础上，咱们把它这个场景给变换了。刚才是在教室里，现在就是在街道上了。它这个是吧？咱们关键词也还可以啊，棕色的头发，蓝色眼睛，是吧？穿着校服也还可以啊。或者他这书包是不是没出来的话，可以让它高一点啊，让它高一点，它可能这个宽度图啊，它生成的上半部分。这样就可以啊，背个书包是吧？在放学啊，像这种图啊，我建议你们也多生成几张啊，也多生成几张留着备用是吧？然后呢，我们还可以让这个图片，就比如说男女主是吧，碰在一起了，这种多人的图片啊，在 AI 生成情况下一般不会很好啊，效果不是很好。这种就需要咱们多去修改关键词，或者多去生成图片，只保留它好的图片，把坏的图片就给删掉啊。咱可以试一下。一般模型啊，AI 模型里它都是优先优化女性啊，所以说我们要男生和女生同时出现在一个图片里啊，尽量先把它男生给写出来啊，还要标括号让它权重，这个关键词权重更高一点啊。男孩是吧？这个女孩还是和咱们刚才一样啊，棕色长发是啥来着？棕色长发。咱可以试一下。像这种效果就不错啊，尽量多去生成几张啊，把这种好的留下来，这种没用的就给删掉就可以了，把好的留下来。然后呢，大家也可以去，就是我给你们这个网页啊，下载模型这个网页去看一看，找一找自己去喜欢的模型啊，下载下来，按照我前面说的安装方法啊，就安装就可以了。像这里的模型啊，它不一定都是通用的，但是呢，它这里的模型啊，有的只能生成几个特定的面容啊，这种啊就需要我们以自己的需求去找了。比如说这个啊，它这种类型都是这种啊，比如说是带耳朵的这种，如果你想要这种啊，就可以去下载，因为它的脸部啊，就是只能生成这几个，一般脸部啊，输入完关键词都是一样的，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啊。